先喷个定妆喷雾，然后保湿大牙膏，接着是大毛孔吸人的救星油皮黄黑皮青麻粉底，正好是我的颜色。先用手指晕开，然后干的海绵粉扑扑开，就是油皮一定要好好定妆啊，还是这个啊。 Yeah, just like this。 修鼻子先画个括号，然后一个倒的儿字，我喜欢厚唇，所以再修嘴唇。想看详细修容教程请扣一。底妆主要是 你不要用发灰的修容，这提亮一下看。悄悄补个唇膜，血痕哈。对，往下刷，往下刷。From Jeffree Star， 我们用这个灰色啊，宝宝们。啊，直接一个眼眶眼窝就出来。哇哦，左左他这是涂了红的，我们也涂红。右边咱们一个复制粘贴的大动作。This one， 加亮眼头，这样一笔就上去了，看到没？用这个。用黑色让眼妆变得更有层次，用灰色画一个卧蚕。画眉大师来了，我眼中的拽姐眉毛一定要够飞啊。这里眉毛一定要够挑，所以我们眉峰的处理一定非常的重要。Friday 一直在咬我的脚，所以我把它抱上来了。开心吗 ，Friday？ 啊，是想表演吗？你是不是想表演？是不是怪？帅哥，是不是帅哥？这个颜色可以。先用一个口黑勾勒唇边。画一个渐变唇，这里我们叠加美宝莲锁吻棒，点痣是不可能少的，戴上我们辣妹必备的假睫毛。有宝宝提醒我忘记画眼线了，补个眼线。像我这种双眼皮比较窄的，一定要睁开眼睛画眼头。Start from here。整粗真的很好贴，十秒戴上，真的很烦弄发型啊。忘记画下睫毛了，我把这个卷一下。 Baby hair 要我狗命。这头发卷得我手都要掉下来了，有没有人出个小卷发棒自动卷，我第一个买。那种两粗的就是刚听觉得挺一般的，越听越好听，真的。不出门今天没人。美女叹气，沙发自来卷谁懂啊？闪片上算了，就这个，还挺亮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学了4个小时的对口型。